带您看到行政院公布明年的政府总预算，要一举加码补拨劳保基金450亿元，这金额是大幅度的提高了。难道我们的劳保财务出现了重大变数吗？对此，主计长朱泽民回应说，其实是为了维持劳工的利益，所以多补拨。但是有风控专家认为，就算投入了450亿元，也是杯水车薪，应该要成立储备基金来调整劳保的体制。他的期程大概，他有预计想要什么时候上？他们应该是10月会完成。与老板讨论下一季的营运目标提案，在数位转型顾问公司的洪正是一名高雄北漂的上班族。对，这个是官网，是我们这边执行的。打开两厅院网站，公司为两厅院设计的网页获得德国 IF 奖项。在一间出色的公司上班，洪正也很认真打拼，但他也认知到不可能只靠上班一个收入就做足理财规划。然后期货股票，但现在比较像是就定期定额的 ETF。想要这种退休生活，我觉得是身体堪用，然后可以去看看这个世界。现在谈退休生活对他来说还太远，而最近吵得沸沸扬扬的劳保破产，对30出头岁的族群而言也偏无感。如果大家的劳保年金都破产，然后也没有其他投资的话，就说哦，我现在是过很惨，但我身边的人也跟我差不多惨，那感觉其实心情就不会太差。其实他们只要增加1%，就可以去抵掉所有现在劳保可能会遇到的问题等等。但是因为在政治上面，可能大家不愿意去放这个风险。工作停止，收入就会停止，那么退休后的生活会有保障吗？劳保基金潜藏破产危机，破产年限从2026年延后到2028年。8月底，行政院公布112年政府总预算，宣布明年将加码拨补450亿的劳保基金，能够抢救即将破产的劳保基金吗？引发关注。为了不让劳保亏损缺口扩大，政府2020年开始拨补劳保基金，当年金额200亿元，2021年拨补220亿元，2022年加码到300亿元，总计720亿元，明年扩大到450亿，4年下来政府拨补1170亿，这到底是福音还是警讯？450亿够不够，这恐怕是另外一件事情，因为我们面临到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就是我们的少子化跟老年化这几年当中呢，碰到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状况。我更担心的是，万一股市继续这样暴跌下去，然后我们被迫要开始清偿这些资金的时候，可能我们的破产时间会比我们预期来得早。前两年全球股市处于多头，基金投资报酬率参数从前一次精算的3.5%提高到4%，目前投报率是-5.75%。郝崇仁认为，如果明年再亏1500亿，破产时间有可能会回到2025年。那个缺口可能就要政府来拨补，可是问题是我们现在中央政府总预算1年大概2兆多，那如果劳保年金这里要拨补2000多亿，就是1/10，那势必会挤压其他的财政支出。这个洞有多大？劳保局以去年底为基准，精算未来50年应计给付现值，应为11.67兆元。若扣除已提存责任准备8506亿，潜藏负债高达10.82兆元。加上疫情期间还有不少企业和劳工缴不出劳保或劳退，劳保局不得不祭出缓缴措施。5月份到10月份这6个月的保费和退休金是可以缓缴半年的。根据台湾人寿与政大商学院发布的调查结果，退休后的20多年需要288万元医疗费用，国人平均7.3年长照时间来算，还需要252万元的照护费用，至少需存足1000万老本才得以支应。民众若没提前做准备，恐怕坐吃山空。个人自愿提缴退休金哦，可以让他专户里的这个退休金的本金可以累积的更多，在收益的分配的部分也会增加的更多。那所以我们很鼓励劳工朋友可以参加自提。明年劳保费率调升0.5个百分点，可为劳保挹注200多亿，但因少子化及老年化，给付出去的老年年金预料会收支失控。政府拨补能让劳保续命多久是未知数，但民众若把退休生活全寄托在劳保上，也等于把所有鸡蛋都放在同个篮子里。 TVBS 新闻陈友祥、王浩宇台北采访报道。不过现在薪资的涨幅追不上，
房价涨价的速度。对比主计处跟联征中心的资料发现这两者落差最大的，其实第一名就是在南投了，其次再来是第二名嘉义，接着就是宜兰。而值得关注的是南台湾的部分，台南的涨幅达到20%，受益于南科高铁带动当地的产业，拉抬了房价。而双北的房价高，所以很多的购物族都干脆选择外移到桃园或者是基隆购物，所以也让该地区的涨幅差距变小了。平均一天都有上到12个小时。一个人兼好几份工才能在寸土寸金的大台北地区生存。张小姐从毕业以来一直就是兼差族，至少有两份工作在身，最高纪录曾经兼过4份差，工时长达18小时，拼出月薪8万多的薪水，用劳力时间换取金钱，也存到人生第一桶金。接最多的时候就是白天正职工作，下班了之后到一般诊所去打工，然后早上凌晨会去宅配的公司上班，对，然后假日还会到餐厅去当服务生。张小姐为了增加收入日夜工作，前几年还有打算买房，甚至存到了头期款，但房价越来越高，通膨影响，钱也越来越薄，现在婚后真的不敢想买房，就怕后续的房贷压力压得喘不过气来。接那么多工作也是想，曾经有想过要买房子，对，因为现在房价真的太贵了，对，然后以一般上班族的收入是不太可能买的，尤其疫情之后越涨越凶，真的看得很吓人。房价高涨，买不起房，新穷族增多。主计总处2021年平均每户可支配所得，近10年各县市的所得与房价涨幅差距大增。20县市当中，南投县2021年可以支配的所得为83.6万元，只比2012年小增0.5%，但10年来购物总价却从505.8万元飙升到837.9万元，涨幅达到65.7%，所得涨幅跟房价涨幅相差65.2个百分点，差距位居全台之冠。房价最贵的台北市，所得房价落差反而少，近十年来两者的涨幅只相差3.8%，是全台差距最小的县市。而这些蛋白县市呢，在产业结构上面仍然是以这个基层劳务导向的比重还是相对大一些的，比方说像是观光业、农林渔牧业，又或者一些基层服务业，而这些产业呢，它的薪资成长幅度相对有限。摊开细微数据观察，所得涨幅跟房价涨幅落差比较大的前五名，依序排名是南投县、嘉义县、宜兰县、澎湖县，还有彰化县。专家分析，这些县市清一色为蛋白县市，原因在于都会区人口饱和，房价较高，民众选择前往交通路程1小时的县市，改以通勤来取代，连带让这些县市房价上涨。都会区啊，因为它的发展已经饱和，所以呢，这个居住需求就外溢到了这一些所谓的蛋白县市。也就带动了当地这些蛋白县市的房价，进一步拉开了所谓蛋白县市它的房价涨幅与薪资涨幅之间的差距。之所以双北地区所得涨幅跟房价涨幅不大，主要在于都会区的薪水条件比蛋白区好。近年来，民众转往基隆、桃园置产，反而让双北差距看起来不明显。受到南科园区影响，台南、高雄房价逐渐提升。未来若没有办法提升薪水或者兼差赚钱，一般上班族想买房压力会越来越高。从过去的统计数字来看的话，青年就业的不利的环境在于说，事实上他们可能在工作经验上或者其他的部分，可能没有办法跟这个目前就业市场来做衔接，所以这几年我们温和的提高了我们最低工资，我们也希望说政府能够在整体的这样的一个薪资政策上面有更有魄力的做法。薪穷增加，房价上扬，差距幅度越来越大，老百姓只能任劳任怨，兼差工作拼薪水，劳碌命人生恐怕还得继续下去。TVBS 新闻徐国文、蓝玉明台北采访报道。美国联准会鹰派升息不断，我国央行也跟着跟进了。目前我们的房贷利率、地板利率、收购组已经来到了1.81%，二房跟三房利率也冲向了2.1%。谢谢墙面啊，那我们把这个浴缸拿掉。魏和老婆瑟琳娜2年前在南港买了预售屋，即将在年底交屋。但随着央行升息，对贷款缴息的夫妻俩来说，面临荷包失血阵痛期。我们自己2年前买了一个预售屋嘛，那时候利率大概是1.3多。那其实我们现在申请贷款的时候，其实
在稍早的时候是地板价已经是 1.685 了，那现在要申请半码，大概会来到 1.8 甚至 1.8 多。那其实如果以贷款2000万来讲，一个月的负担就多了4000多块，对啊，其实蛮可怕的。升息循环下，贷的越多，升息越有感，也让越来越多青壮年世代因为房贷负担加剧，不敢买房。大家会觉得，每年可能会多一笔，对，一个月的薪水，甚至更多。那只是就像我讲，如果你有刚需，你可能还是有这个买房的需求嘛，那就是你要在看房的时候，甚至在买房议价的时候，可能要再更杀得更狠一点，对，你才可以压低你的这个买房的金额。对小家庭来说，是真的会多一笔就是负担的感觉，蛮大的负担。央行这次升半码，首购族房贷利率地板价从目前的1.685%提高到1.81%。以1000万的房贷试算，不论是采20年或是30年还款，每年都将多支付超过7000元的利息。不过今年以来，央行共升息2码0.5个百分点，房贷利率创2016年以来新高。央行利率连三升，累计今年已经升息了2码，对千万房贷族来说，每个月要多缴2000多块，一年累计下来，相当于可以买一只 iPhone 14的新手机。面对生生不息的利率走势，专家点出房价最快在第四季出现松动迹象。根据房仲的调查，受央行连续性升息影响，有近40%的人会降低购物预算，16%的民众则会暂缓购物。廉政中心最新的资料也指出，30到40岁的族群，今年第一季购物总价相较10年前多出386到416万元，房贷年限也增加5年左右。国人平均房贷期数超过24年，通膨吃掉薪水涨幅，30年房贷成主流。过去的房价实在涨幅有点大，所以购物人为了降低每个月的还款负担，其实慢慢的30年起的一个房贷已经成为一个市场上的一些主流。那有些人甚至还会搭配一个可能3年起的这种宽限期，那降低大概前面的一些还款的一些负担等等。所以其实现在最常见的跟最常使用的大概就是一个30年起的一个房贷。对于低总价首购的，对于他们在成本增加这个部分会觉得特别的一些明显。年轻的时候规划在30岁之前，现在27了，可能再往后延一点，在40、50。对，然后后面如果要升息的话，有些需要贷款的购物可能就会再考虑一下。如果像我，就是我就真的需要，所以我就是真的就算升息我还是要买啊，因为要不然我以后更买不起啊。对于我们这种小资族来讲，当然负担就比较重。有房仲业者就表示，央行升息脚步将持续到第四季，甚至是明年。那应对升息又有什么方法？专家指出，预算较紧的购物族可以向银行申请拉长还款期数，以时间换取资金空间。其实可以去跟银行再做进一步的协商，也就是说呢，你可以考虑第一个方式哦，就是拉长你的缴款年期哦。如果以现在的一个升息的状况来说，其实如果在你每个月缴款金额不变的情况之下，等于是哦，你可能需要多缴个1.6年哦。那当然你可以去跟银行协商说，是不是拉长多个5年哦？但前提都是哦，在这个整个年期是30年以内的话呢，你都还有一个弹性的空间。买房让人有一个归属感，却让不少人赔上数十年人生。倘若不买房，虽然躲过升息，但也沦为无壳瓜牛。高房价、高通膨，让这世代的年轻人陷入有没有房、背不背债的残酷选择题。TVBS 新闻严润生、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不过确实，随着通膨还有利率的不断上升，让美元的价格高涨，所以台币也走弱。目前美元还会持续走牛市吗？允欣。好，近期的财经焦点在汇市，特别是美元目前是在20年来的高点，从今年初以来它的累积涨幅已经达到19%了，外界预期可能要到明年的时候才会走弱。而英镑呢，昨天呢，是来到 1.035 英镑对一美元的价位，今天稍微回升一点点到 1.076 英镑对一美元，外界甚至认为未来的几天或几周很快的会跌到1英镑以下来对一美元这样的价位。瑞银认为短期之内美元的
牛市还没有结束，建议投资人可以把现金债券的配置都向美元来倾斜。美元会持续走强下去有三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呢还是利率的优势，外界认为联准会还是会继续的升息下去的。再来是在能源危机下呢，其实美元可以担当避风港的角色。第三个则是美中之战了，美国是紧缩对陆的贸易限制，外界认为在地缘局势紧张的状况之下，其实会促使美元继续走强的。要稳住自身东南亚枢纽的地位，新加坡要建立自动化的港口，甚至宣布2025年全港会有 5G 覆盖。新加坡的大市港第三个泊位已经启用，总理李显龙也特地出席主持开幕仪式。2019年开始动工，占地1300多公顷，耗资超过200亿新加坡币，相当于台币4150亿元，达到全球最大的自动化货柜码头。新加坡港坐拥马六甲海峡，是全球第二繁忙港口，海运占新加坡总产值7%，港口竞争成为经济发展中的重中之重。大市港的新建，它事实上是有一个很明确的战略计划，它是新加坡港西迁的战略计划的一个重点。那以前新加坡的旧港，它是在靠近市中心，那2027年它会完成拆迁关闭之后呢，空出来的土地它让新加坡市中心的精华区、市中心的延伸能够提供充足的空间。那这对新加坡的财务金融还有企业管理中心，它会提供充足的空间。大市港作为推动新加坡经济的重要引擎，预计在2025年 5G 网络全面覆盖码头、全自动化的港口、使用人工智慧协调港口运作、包含船舶交通管理以及港口清关等等，提高效率速度。新加坡的全自动化港口在2040年整个落成之后呢，每年可以处理多达6500万个标准箱，吞吐量呢是现在的2倍之多，大大提升了他们的港口竞争力。而我们亚洲其他国家，包含了台湾，该如何来竞争？以台湾来看，台北港、高雄港也有部分建立自动化设备，而放眼在亚洲，最大吞吐量则是在中国大陆上海港。随着新加坡的自动化港口逐步启用，也意味亚太港口竞争将出现变化。现在上海一年4000多万TEU 嘛，未来运量统计出来才知道会不会超越，会有吸引啊，吸引原本要国靠邻近国家的这些船哈会转往新加坡做转运啊，新加坡主要是转运为需求啊，港口不一定要竞争啊，有些是合作了啊，就是小船其实也可以在新加坡做转运。而新加坡其实在 5G 港口的建设上，它是一个领头羊，那这对于新加坡它在全球城市跟亚太物流中心跟货运中心的竞争当中，它会让新加坡能够继续保持领先的地位。在2050年左右，新加坡大市港的目标是达到零碳排，碳中和。在新冠疫情期间，全球货运塞港，导致运费不断上涨，地少人稠的新加坡也积极增加人手，提高港口运作。而未来当港口升级全面自动化，将大幅减低人为冲击。这个缺柜啊，缺工，那港口阻塞啊的问题，本来是现在就已经看到一些比较显著的缓解了。那在这个时间点哦，这个新加坡启动的这样的一个工程，它可能是早在几年前就已经开始这个有这样的计划哦。那这一个港口呢，加入这个运作哦，会让目前的这种所谓供过于求的现象呢加剧。这个运价的部分呢，它整个的一个反弹的这种条件呢更加的弱化了。疫情趋缓，全球经济货运回到正常运作，加上新加坡智慧港的加入，亚太港口版图也势必进入新时代。 TVBS 新闻叶俊宏、刘军台北基隆采访报道。